的蛮尴尬的，我以为你们两个很会聊天。直到生活杀死了一切，你也不再眷恋，开始习惯明天。你终究不爱这世界，你终究不爱这世界。嗨，大家好，好不好听？Sorry，Sorry， 我刚以为那个乃文他原本要继续就是把这个场子吵起来，然后他这样看我。哎，你是第一次上犀利趴吗？不是。哦，了不起。开玩笑，我只有上过一次而已啦。OK。对，所以我们现在，我们是平等的。对，我们是平等的。没有，他1.5次了，加上现在，对吧？输了啦， oh, 承认吧。All right。这对话好难对哦。真的蛮尴尬的，我以为你们两个很会聊天。没有啦，我们很会聊天啊，我们享受这种氛围，看起来才很大咖，有没有？大家已经很好奇，为什么我们这一次会特别找我？对对对，就是组合在一起。我接下去发新专辑，然后跟谁合作呢？傻白。耶、yeah! ！